我来自广东东莞。在一开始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呢，很多朋友也质疑这个活动是不是真的。但是呢，今天我凑够了机票，我来到了这里，我发现这里真的让我圆了我的梦。通过微信参加了这个活动，这个活动的话是真实的，然后我也很高兴的话，获得这是丽江免费旅游啊！我想骑着那个台铃云动力的电动车去征服玉龙雪山。我通过凑机票，来到了美丽的丽江古城。台铃电动车呢，我相信它的发展前景是非常棒的。一开始也是挺不相信这个活动，后来通过朋友凑票，然后现在能够来挑战玉龙雪山，非常感谢台铃公司这次免费提供的这次活动。台铃云动力电动车玉龙雪山挑战赛正式开始。敢梦想，志飞翔，台铃云动力，成功挑战金安坡。台铃电动车带着美眉啊，兜风啊，随便你爬啊。何况是玉龙雪山，你再陡的坡，你还担心它爬不上去吗？我同样是在这个车后面，同样是带了一个我们的志愿者，他的体重也是有100多斤，然后总共将近300斤。后我们按了这个云动力之后，它的一路上的那个什么感觉是很轻松的。从吉安坡到丽江全程65公里，总共130公里，全程坡都比较大，感觉这个车子动力性能各方面都比较好。在爬坡的过程中，很多地方它那个路都很陡，我都担心它爬不上去。然后我就按了一下这个云动力按钮，它的力就增强了。这个好多那个呗，吉安坡的更多车，动力差不多个嘛。我提出了一百万，蚊子规模过大，是差不多你可能300几左右了。吉安坡更的了，动力各方面相当高。台铃电动车这个跑配速度也比我们呢，别动力慢过呢，然后可以。刚梦想，志飞翔，一次充电600里，力大十年靠电源，台铃是首选，耶！
台岭运动力玉龙雪山挑战圆满成功。